老板，现在大家都换5G 了，你觉得要不要跟上啊？我建议你的699能用多久就用多久。为什么5G 不是最快吗？你其实可以看看合约后面，5G 的分享用量并不包含在资费内容里面，所以一旦用完了，就会变成4G 轻速跟高速吃到饱。知道什么意思吗？什么意思？就是降速，超级烂。但是4G 699是不限速吃到饱，这些就是电信人员都会告诉你的小细节。不管你是自己用还是开分享，速度甚至比799、999的分享还要再更快。那你讲那么烂，谁才适合用5G 啊？如果你是个通话量比较大的人，因为5G 是属于高价方案，大多数都会附赠比较多的市话或是往外，所以如果你是通话量大的客人，那我就建议你用5G方案。你现在用什么资费内容？下留言区告诉我。